再不好，我说就给他去打针了。就是咳的，就是坐在那里就听着一直咳，咳的我自己我都感觉好烦，我都没有那种耐心了。他咳嗽比较频繁，白天和晚上都咳，有的时候甚至咳嗽咳得比较剧烈频繁，甚至都咳吐了。我做了4次雾化，还是很频繁。对，唯一的不同一点就是昨天晚上他没有，你看他就一直是这么咳，这还算好的，咳得很厉害的给我连续咳很多下，咳得脸红了他才行。昨天不是给你发信息，那时候后面吐了，起码吐了4、5次，有一次吐了好多。对，今天早上也吐了，吐的那个白色的痰里面夹杂着那种一坨一坨的黄痰。遇到这种情况，家长朋友千万不要着急，中医就是以止咳化痰为主，把肺里面的炎症给清一清，然后把那个肺阴给补一补，让那个痰松一点，然后让它咳出来就好了，把痰排出来就没事了。后续给他开了2副中药，以清热化痰止咳为主，然后放点治肺阴的药，像沙参、麦冬那些，把那个痰稀释一下，就容易咳动一些，把痰咳出来就没事了。